嗨，大家好，我是阿美美。前一阵子我有育一些苗嘛，然后就移到这个种植床上这边来哈。那各位是不是也想知道说他们最近有没有长大一些哈？那当初移的时候是非常非常的小啦哈。我们来看一下咯。那先从这边看好了，这个是我记得是 A 菜， A 菜那时候也是很小，所以我都差不多好几株都在一起让它一起长，然后各位看好像也长大了好几倍，好，各位可以看这个哈都有长哈，比原先的大很多哈。那目前我可能暂时也不去动它，可能过一阵子再更大的时候可能就移到另外一座鱼菜共生系统里面哈的地主杯里面再把它种下去看看哈。目前我就暂时不动。那以现在这种情况来看的话，长得还算蛮顺利的。这个是 A 菜啦哈，那时候播种也是播了很多，好啊，应该有长啊，还 OK 啦。再来第二盆就是那个小白菜啊，各位看哇，我就当然先看最漂亮的咯，这一颗是不是很大颗？当初也应该移了不少，当然是很多阵亡啦，因为太小也没办法保证它一定会活嘛。那至少也长出了差不多20棵左右，我觉得20棵左右对我来说，我需要的苗就大概也够了。那养不活的就不管它了哈。那目前看起来这个20棵上下的小白菜哈也够我使用了，到时候我等它大一点哈，我再看移到什么地方去了哈。啊，再来第三盆这边是空心菜，啊，空心菜的话，空心菜为什么有的发芽没有发得很好的样子？就是还是有发一些啦哈，就是好像没有我想象中的长得漂亮哦。啊，当初我是只是随便撒一下而已，所以感觉起来。是有很多苗啦，可是没有达到我预期的那么多哈。啊，这些其实也都有长了哈，其实有长都有，只是好像有一些没有长得很好。那我到时候再看看吧。那我们就顺便来看这个种植管上哈，直接用定植杯种的哈。啊，这个也很大，各位看，其实这个大有2棵吧，到时候也可以再移。这边甚至也有3棵的。可是他们都长得很健康，我是觉得到时候应该也是有蛮多的苗可以使用。那这个就太细了，这个也太细了，因为我们育苗我都没有办法保证100%的都种得好啦，就是说尽量挑大颗一点的再来移植，像这些其实也都还好，让它再长大一点。好，各位看，其实自己育苗的话，其实也都会有很多苗啦。反正我的习惯就是在土里先撒一堆，到时候再挑比较好的再来移植也可以。那这一次我是都把它移到这个种植床上来哈，再来做调整。那各位有兴趣的话，就我都跟各位讲嘛，你就去网络上买种子，非常便宜，1包12块，就把它撒一撒，你就会有比较多的苗可以用。好，以上就是为大家介绍一下我最近育苗的一些最新状况，这样跟各位分享一下。那影片就播到这边哦，谢谢大家。喜欢我的频道，请记得订阅，并将它分享出去。可以的话，也请帮我按一个赞。我们下一次再见哦，拜拜。